我一直觉得把拉威尔看作印象派是对他莫大的误会，他有不少作品其实是复古的，而且他也称得上是一名新古典主义者。我们后面会一一分析他作品中的这些特点。今天先给大家听拉威尔最著名的一首作品，叫做《波列罗舞曲》。波列罗呢是欧洲的一种传统民间舞曲。这首作品既不是印象主义，也并非新古典主义，倒是让我想起拉威尔的同时代作曲家先锋的斯特拉文斯基对他的评价。斯特拉文斯基说他是一个瑞士钟表匠，我想这倒是比任何的标签都更适合拉威尔，因为无论是他的印象派作品还是他的新古典派风格，里面都流露着他的严谨精确的瑞士钟表匠的个性。尤其是这首波列罗舞曲，我觉得这首舞曲不再印象，也不再复古，倒是流露出一些现代精神，比如里面的机械律动、精确严谨的重复，还有细腻的管弦乐色彩的演变，都体现了作曲家的作曲技术的高妙和不凡的结构感。这是拉威尔最著名的作品。到了晚年，功成名就的作曲家带着这首波列罗舞曲在四处旅行演出。在这首乐曲的解说中，总是会提到他乐队配器手法的高超，一会儿我们就来仔细分析分析到底是如何高超的。波列罗舞曲里面只有一种节奏组合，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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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类似这样的节奏轮回。里面呢有一个非常醒目的三连音的节奏型。我记得在一次讲座上，我带了一支小军鼓，教大家演奏里面的这个节奏组合。大部分的小朋友都学会了，可见这个节奏组合并不难掌握。在乐曲中，这个节奏主要就是由小军鼓来演奏的，这个节奏型贯穿了始终。波列罗舞曲里面只有2个曲调，这个曲调温婉而延绵，充满弹性，可以听见里面有一种东方情调，有点像印度的旋律旋转法，里面有一种神秘低调的优雅。说到拉威尔的东方情调，就让我想到了法国人对亚洲的长久的迷恋。他们迷恋的是什么呢？在他们的壁画上有中国的花鸟虫鱼，他们的客厅里面摆着中国的青花瓷瓶和山水画的屏风。在英文里面，中国风是有一个专门的单词的，而不是简单的 Chinese style。如今呢，它是中国风在法国已经成为附属于洛可可的一种艺术风格。从18世纪中叶开始，西方引进东方的工艺品，它们的质地精良，曲线优雅，深受王室和贵族的喜爱。当时的欧洲艺术憧憬自然的浪漫情怀，东方山水画技法开始融入欧洲的艺术和工艺品。但是呢，因为是工艺品，一直没有受到艺术史家的重视，却出现在宫廷、饮食、服饰、家居等等所有的生活细节里面。东方的山水画并不按照欧洲式的透视和对称原则，让他们觉得自由灵动，仿佛呼吸到了新鲜空气。除此之外呢，东方式的古老、神秘和扑朔迷离的情感表达也让西方非常的着迷。我想也许法国人认同的是欧洲人的情感表达方式，有一种法国式的含蓄和东方的情感表达如出一辙，大概就是法国人迷恋东方的原因。像拉威尔、德彪西还有萨蒂，他们都喜欢东方的古老风格。我记得瑞士洛桑的贝加芭蕾舞团曾经以现代舞的方式演绎了这首波列罗舞曲，领舞的是当代著名男舞者纽瑞耶夫。他一个人在中间的一个圆圆的高台上跳舞，周围一群人跟着他一起跳。他始终反复一个我们武术里面蹲马步的动作，用一个不断踮脚的动作呈现了音乐中的弹性。之后在波列罗舞曲中，这2个曲调和这个节奏组合一直在重复，里面只有重复这一种手法，彻头彻尾的重复，曲调始终重复，节奏也始终重复，这是普通作曲家不可复制的。要如何排除始终重复里面的厌倦、乏味等消极因素呢？因为在一般的乐曲里面，重复最多3次，超过3次你就会烦了。乐器法大师拉威尔运用了丰富的音色衔接，
它让你在重复中去聆听音色的微妙衔接与变化。我记得有一位音乐记者问我，波列罗舞曲里面有那么多重复，算不算是简约派音乐呢？我们年代最有代表性的流派简约派里面就是以重复为基本技法的，各种不厌其烦或者就是为了让你烦的重复音型。当然在拉威尔的那个年代，简约派音乐还没有出现萌芽，但我想这些音乐里面都可以听见我们年代的精神状态，它们里面都有一种机械复制时代的精确感和压抑。一个3连音贯穿的节奏型从头至尾始终不变，主题一共有2句，一句是主句，还有一个答句，如此老老实实地反复了9遍，不展开，不改变，甚至不转调，始终都在 C 大调，只有最后2个小节终于有一点转调，而且它始终只有一种表情，就是渐强，除了独奏就是齐奏，后面出现和弦的变化，直到出现不协和的和弦。所以说作曲技法非常的简单，但是我们知道越是简单的手法越难以把握。我觉得听波列罗舞曲我们可以再来认识一遍乐器，在里面用了不少非常用的管弦乐器，作曲家用独特的音色融合创造出了新的音色。我觉得这有点像做菜，像蔬菜的清香和肉类的浓郁的味道会融合出一种新的滋味。这种方法呢，在这首波列罗舞曲里面被反复运用。一开始呢，是出现长笛、单簧管和大管的衔接，用这3种乐器来演奏里面的主题。它们都是从低音区开始的，然后过渡的非常自然。因为这些都是木管乐器，所以衔接起来呢比较自然流畅。接下来呢，出现不常用的管乐器，像高音单簧管。我们现在用到最多的是降 B 调和降 E 调，但这个比降 E 调还要高的一个高音单簧管，它就带来了少许的陌生感。接着是抒情的双簧管，这2个乐器无缝衔接，因为这个高音单簧管听起来确实有一点像双簧管，所以它们连接起来就更加的自然。接下来呢，是别出心裁的把小号塞上弱音器和长笛一起吹，就是我刚才讲的做菜啊。这2种不同的音色几乎创造出了一种新的木管音色，挑战乐迷的听觉。你听起来就是觉得这到底是小号呢还是长笛呢？好像有点像，但是猜不出来，就很有意思。接下来是中音与高音萨克斯，接下来的搭配就更加的魔幻了，有短笛、圆号、钢片琴与风琴，几乎让你无从分辨。之后呢，又回到了独奏的长号。后来呢，之前用过的乐器轮换着组合上场。等到音色忽然变得流畅的时候，原来是因为加入了4组弦乐器，弦乐的声部量在不断的增减，类似一种柔中带刚的游戏。就弦乐多的话，声音听起来就比较温暖，弦乐少了呢，就比较冷硬。你看我们刚才数的这些乐器大部分是木管和铜管乐器，所以呢，这些音色呢有一种素描的冷冷的感觉，听起来这个音乐就比较有现代感，比较酷。现在听起来呢，我觉得波列罗舞曲呢不仅是技法的游戏，还有20世纪初的各种现代主义因素潜移默化的影响。重复听来并不让人厌烦，反倒是有一种机械复制时代的淡漠的意味在其中。在曲调里面还有一抹东方神韵，让它神秘，让它经得起无始无终的倒腾。因为东方音乐就是这么无始无终的延绵的，就像东方的土地和河流那样延绵不息。后来乐队在音色交织、线条组织的变化与和声张力的塑造中，不知不觉地把音乐推向了高潮。我个人特别喜欢指挥家切里比达克的乐队演奏版本，非常值得推荐。里面那种机械性重复的现代意味，在切里比达克手里总是有一种悠然见南山的挥洒的性情。它的重复一点都不会让你觉得厌烦，在不知不觉中，音乐已经振聋发聩，尤其是最后的全奏的处理，非常的出人意料，建议大家去听一听看。好，接下来我们就再来听一遍这首机械复制时代的充满诗意的代表作品《波列罗舞曲》。